听台湾看世界，来看南韩总统尹锡悦的戒严之乱，引发着南韩民众的怒火。因的在野党嘛来启动着弹劾的程序。韩国媒体上新的民调，有高达73%的民众支持弹劾着因的总统。不过尹锡悦开会时阵也是坚持，这个戒严符合着宪法甲法律，家己并无不当的行为。不过这个弹劾着尹锡悦的国会投票已经互延到后日。本地要甲尹锡悦来切割的执政党嘛，已经决定要来反对这个弹劾。南韩的总统尹锡悦宣布戒严，引起动乱。虽然伫6点钟后就选举结束，央国民众是气甲无法度搁再讨论，街路四界拢是要求伊落台声音。韩国时报报道，尹锡悦曾和执政党国民党六位领袖韩东勋、南韩的总理韩德洙等等的党政高层开会时，坚持伊无任何不当的行为，强调戒严符合宪法甲法律的程序，是对过度使用弹劾权必要的回应。报道内容讲，这连共党的人士拢听袂落。在野党嘛是启动弹劾尹锡悦的程序。 191인으로부터 대통령 윤석열 탄핵 소추안, 170인으로부터 국방부 장관 김용현 탄핵 소추안이 在野党伫弹劾的动议指控尹锡悦戒严的动机，可能是因为伊将会受到刑事调查。虽然提起戒严的国防部长金良显已经请辞核准，然而尹锡悦恐惊也是爱负起责任。 专家对伊未来的政治路也真无信心。And that will set off a series of events that will lead to a general election for the next president that will probably take place sometime in March or April of 2025. That's the more orderly scenario. There are other ones that could play out as well, but we don't think that Yoon's political life is much longer. 但早尹锡悦国会投票已经放延到12月初7的暗时，本地看起来要和尹锡悦切断关系，国民力量党已经决定反对弹劾。 和弹劾案搁再增加变数。Hello， 大家好，我是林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